到底行销管理跟业务销售管理有什么不一样？这是多年来我常常被问到的一个问题。我是 Richard 陈同学，欢迎大家来收看我们职人线上课程的节目。那么今天要先跟各位介绍的是，到底行销管理跟业务销售管理有什么不一样？这是多年来我常常被问到的一个问题。所谓的行销管理，基本上我们把它用比较概括性的说明的话，行销管理讲的是战略的规划，销售业务管理是战术的规划，所以这两个是不一样的，一个是针对市场，一个是针对整个未来的趋势的发展，或者是我们如何去经营市场，这个就叫做行销。那销售业务管理呢，比较偏重在于实地的地面作战，所以这个是第一个不同的地方。那第二个，刚刚我强调到的，行销偏重战略规划，销售管理偏重战术的管理，所以这两个又是不一样。一个是做参谋的规划安排，我们称之为叫做从空中看所有的市场。那销售业务管理呢，比较偏重在地面作战，因为那是实际上这个面对面的作战的一个方法。那很可惜的是，过去的时代大家都只偏重在地面作战，很少去运用所谓的立体战的一个运作，所以我们在这一个线上课程的规划，最主要的一个目的是要让在座各位所有关心行销业务的朋友们，或者经营者管理者朋友们呢，有正确的认知，将来在整个行销跟业务管理上头才能够做得到位，那效果才会彰显出来。那当然细节我们在课程里面呢，就会详细跟大家做说明跟介绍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